到收成的季节，也就是6月底的时，我甲大尾的麦穗小心收集，一粒都无拍算。我决定买个制作种搁野一摆，希望到时有好收成，有够用来做胖食。毋过，着等到第4年，我才小可食会着即种作物，而且着欠仔食。到时伫后面我才搁来讲这，因为我野种的时是大季进前，根本都无发出来。都讲有发现，嘛大袂正常。后面才搁讲。除了遮的大马，顶面讲过，还有20-30支稻果，我嘛小心甲收成做种，好通将来的路用，也就是通煮饭食。因为我发现煮米的方法，毋免5项的。随往后来我嘛捌5项的。咱搁转来讲我的日记。这3-4个月我改拍拼，甲围墙修做好势。4月14迄天，我甲墙围捌，计划免用门，要用一个推搬过围墙，安尼为外口就看袂出来面有人住。4月16，推做好啊，我把推上墙，随后甲推扭起哩，搁加放落伫墙内面，围墙围密密，内面的空间有够我活动，为外口无啥会当来攻击我。除非伊会直升爬上围墙。围墙做好的隔天，我的工课险规个乌有去，搁险无命。代志是安尼，我伫内面，也就是伫布棚后面，山洞入口遐，当底无用的时，忽然发生一件可怕的代志，甲我大吓惊。土石忽然为山洞天崩放落来。嘛为我头壳顶的山壁放落，2支我菜地洞内的条仔起雨后断甲真恐怖，我规身惊吓，毋知代志到底是安怎。简单想讲，迄就若像顶摆发生的山洞裂起安尼，因为惊起雨土石带着，我紧走到推遐。后来又感觉伫围墙内嘛无安全，惊会起雨山顶连落的石头撞着。我虽搬过围墙，等我一个踏着涂骹，我才知影这是地洞。我所徛的所在，伫8分钟内面连续摇3摆，这种摇动的程度，有可能甲地面上涌的建物震倒。离我大约半迈远，我海边一粒石头的顶过起雨阵断落落，迄放落的声介恐怖，是我一生所毋捌听过。我嘛感觉大海起雨像甲起着，我相信海底的震动定着比岛上搁较厉害。以前我毋捌拄过地动，嘛毋捌听经验过的人讲过，所以对即个代志足着惊，惊到要死，规个人戆戆。涂骹的摇动，互我明白，哪像晕船。毋过石头放落的声，互我为戆戆的状态醒过来，搁心惊胆跳。迄时，我简单烦恼山放落，缀着布棚搁做一个甲一切生活品代着，想着这，搁互我规身凉一半。第3摆震动了后，过一段时间无搁震动，我才较回神。毋过，我还是毋敢搬墙入去，惊起雨外台。简单呆呆坐伫涂骹，失神搁郁卒，毋知安怎好。伫惊吓中间，我根本都无严肃的宗教信念，只是神啊，做好心这款普通的概念。代志一个过，就搁袂记得了啊。